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ngus。今天我们来这里分享什么呢？这是我家的厨房，很大吧？很好用的。但是最近发现了很严重的现象，就是这里油漆木板的油漆都掉落、斑驳、剥落哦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查一查，原来是这边漏水。谁漏水呢？凶手就是他，就是这一台大同的这一款最畅销的洗衣机哦。那这一台是蛮好用的哦，可是呢，为什么会发生漏水现象呢？我家总共买了3台这一款同款的，那3台呢都发生同样的问题，都是在底部的排水管都被割破漏水哦。那修了很多次都没有抓到真正的原因，最后这一集我们要分享的就是最终解决案，就是排水管呢的那边呢找到凶手了。原来是这一台洗衣机的底座有一个4边的一个塑胶座，那个塑胶的地方会跟水管摩擦到，也就是说，它在脱水的时候一直震动的时候，那个水管会跟那个塑胶的那个边呢一直摩擦，就破掉了。哦，那最后呢，我是把塑胶孔开大一点，让它水管不会碰到它。然后最后呢，水管整条都用一条长毛巾呢，把它用铁线用电线呢，把它缠绕、固定好，这样就不会再去磨边了。OK， 从这样对策以后，我们家3台的洗衣机呢都不再漏水了。OK， 太棒了！以上。好。我家这一台厨房的洗衣机终于搞定了，最后完工版，又是一条长的毛巾捆好整个的这个水管哦，然后呢，这个区域切掉这么多的这个板子，这个都薄薄的，你看，薄薄，这没有用，哦，它真正的支撑是在四个角落，所以以前破管子都是这里被磨破，都是被这个边所磨破哦，因为你这个在震动哦，这里洗衣服的时候，这个在震动的时候，它这个就磨这个角，这个边边的意思，磨里面的这个哦，所以被我切掉，你看，切到快边了，这不伤结构哦。这样是不是就碰不到了？你看，那么大的缝，哦，这样都碰不到。等它摇晃的时候就碰不到，这样就可以解决这一台屡次漏水，3台都是这里漏水，真糟糕。现在终于找到对策了，就是切掉这个孔，再加毛巾，哇，那就完美了。来看一下洗衣机安装完工哦，把它包覆的非常好，现在应该很难磨断了哦，所以这一台这样在这里就很好用了。OK， 继续恢复它的生命。
第3台做最佳之处置，又可以多用很久。OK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完成什么呢？就是这一块站板，啊，这样踩过去是平的啊，然后踩在这上面，这里这个平台就比较高，变矮了哦，洗东西就很方便了，洗衣服也方便了，哦，所以 OK， 终于完工了，然后这表面都爆过，变新的，啊。不会旧旧的、脏脏的。电动刨刀的厉害，看一下这个木头哈，2色哈，本来被那个在这个洗衣机的站板被踩得脏脏的，好，我们就来把它刨，2个这里按下去啊。然后就开始玩了，这样是不是就完成一个啦？啊，然后再爆一次就光了，睡吧，赞了，成功！这是从木工那里学来的技术，这一把才900块，太值回票价了，你看。可以爆出这样的细线，那这边这些旧的站板又可以恢复新的啦。OK， 继续加工。OK， 这一堆好了。好，今天来到这里是阳台哦，下面有一个砧板哦，站着比较高哦，那。这木头是爆过的，所以表皮受伤害，有最新的状态。用护木漆这里哦，用这2罐吸光，把它沾这个护木漆，然后这样漆。哦，我刚刚已经漆过2遍了。哦，这样漂漂亮亮。所以下次这个就不会被脏污哦，这样的话就会比较干净，那个脏的不会渗入下去。那如果以后再脏的话，螺丝松掉再爆过表面，又是新的一个松木了哦，就会比较漂亮。OK， 就可以用的比较久。好，今天的护木油漆工程完工，赞啊！刚刚来换这一支 LED 灯，日光灯，18瓦。哦，这一根是 LED 灯的。然后这个是传统的灯，哦 ，LED 灯如果灯管你想安装在那里的话，那个变频器啊要拆掉，哦，它就可以了。哦，如果没有拆掉不会亮，学到了吧 ？OK， 这样子一间亮度就完成了，阳台的部分大概都改装完毕了。OK。收一支灯管。